Hello， 大家好，欢迎收看国际大风吹，每个礼拜带你探讨一个有意思的国际话题。上周四呢是美国的感恩节，除了跟家人团聚吃火鸡之外，每年感恩节最盛大的活动就是隔天的黑色星期五了。这一天，全美商家几乎都会祭出疯狂折扣，吸引消费者采购圣诞礼物。而过去10年来，因为电商大流行，线上平台更推出数位星期一的活动，让消费热潮呢延烧到整个收假之后。那这些特卖活动带来的超高买气，甚至还跨出美国，让全球很多本来不过感恩节也不流行圣诞送礼的地方也开始跟进。那看起来消费者买得开心，商家也发大财，好像是一种双赢的局面。但黑五近年来其实引来不少反弹，甚至有国家准备立法禁止。今年的黑色星期五呢，法国就有很多地区出现抗议黑五折扣的集会，有示威者聚集在亚马逊的巴黎总部前，高喊抵制。那也有气候团体抗议者挡在巴黎的商场大门前，阻挡消费者进入卖场，甚至有超过300家服饰品牌响应，主动取消促销活动。那背后原因都是为了抗议黑色星期五大拍卖对环境和社会所带来的危害。Qui est extrêmement destructif, c'est en fait un paradigme duquel il faut qu'on sorte. C'est-à-dire qu'il faut qu'on arrête de se dire ah bah c'est Noël, il faut que j'aille acheter. Et en fait c'est voilà, c'est tout quelque chose qu'il faut changer. Et c'est le symptôme qui est la consommation qu'on dénonce. 除了非营利组织的倡议，法国国会也有修法的提案正在辩论。那如果法案通过，黑色星期五将会被视为具侵略性的商业行为，可以处2年徒刑和最高30万欧元的罚金。那面对严重的气候变迁和垃圾问题，这一类让人痛快购物的购物节，成为大家反思消费文化和资源浪费的焦点。到底黑色星期五为社会带来什么样的负担？作为消费者的我们，又能够有什么样的积极作为呢？从1960年代到现在，黑色星期五逐渐成为美国最大的购物日。那近几年来，因为民众消费习惯和商家行销策略的改变，原本只是为期1-2天的冲刺活动，越拉越长，变成了优惠季。那参与程度也因为电商普及而越来越广。那这10年来，美国人从11到12月这2个月的消费金额年年成长。今年截至12月2号的网络星期一，美国人在各大电商平台花的钱已经达到了815亿美金，比去年同期成长15%以上。那黑色星期五和网络星期一的线上型营业额也都创下历史新高。那传统上，黑色星期五是以实体店面的优惠为主，造成交通拥塞，还有现场互相推挤，甚至传出死伤意外，就常常让人诟病。那现在消费活动转移到线上，消费者不用舟车劳顿，结账也不用排队，似乎省了油钱又省了时间。但方便的背后，其实藏着我们看不到的环境成本。我们以为自己不开车出门可以减少碳排，但免运的快速配送服务却带来更严重的碳排和污染。而根据2017年英国卫报的报道，在感恩节周末，英国会有82000辆左右的柴油大卡车上路送货。在尖峰时刻，亚马逊的仓储更是每93秒发1辆车。而为了让消费者有更好的购物体验，很多电商业者都会以快速到货为卖点。在追求速度的情况下，货车常常还没装满就得出发。那有一些距离比较遥远的订单，更可能还要搭飞机才能准时送达。那根据加州大学的研究，2天内到货服务会比传统的运送方式创造更多碳排，同时呢，快速到货往往也能吸引消费者再次回购，于是路上有更多的货车，也增加更多的温室气体，形成一种恶性的循环。当然啦，为了配送安全而增加的包装材料，也同样造成环境的负担。每逢黑色星期五，无论是实体店家或网络电商，都需要加派人力来因应这一天涌入的大量业务。结果工作量加倍，工时延长，也让劳动条件成为反思的焦点之一。那不少劳工团体也可以挑在生意最好的这几天进行抗议，要求资方重视劳权。例如，美国零售业劳工团体尊严团结，今年就在感恩节假期和黑色星期五，前往全美各地的 H&M 快时尚连锁店发起抗议。抗议呢，资方把争取劳权的劳工给恶性开除。
至于线上平台，今年不少抗议是冲着全球最大电商平台亚马逊而来。英国总工会在黑色星期五和网络星期一发起全国抗议，要求亚马逊改善配送中心的工作环境。他们举出3年内亚马逊仓库发生过超过600起严重事故，包含造成员工流产的意外。那在美国纽约史坦顿岛的配送中心，黑五前夕也有上百人抗议，资方一味追求速度，不在乎劳工健康的管理方式。今年也有累计超过600万员工签署请愿书，要求改善工作环境。那这个从去年9月才开始营运的配送中心，公安意外的发生率是物流业整体平均的3倍，出事几率比钢铁厂、锯木厂还要高。那在网络星期一和亚马逊会员日前后这个星期，意外发生率更明显上升。那这已经不是第一次亚马逊员工发起抗议或罢工。不过，针对指控，亚马逊反驳说，其他同业有吃案的习惯，故意低报公安事故数量，而亚马逊呢，则是不分大小，一律记录下来，才会在账面上看起来比较危险。话又说回来了，消费者本身也要想一想，到底买东西有没有必要？美国的过度消费问题向来严重。那根据2016年的资料，平均一位美国人一年会购买65.8件新衣服，同时也丢掉36公斤的织品。那除了衣物，根据2015年资料，一个美国家庭平均一年会花$7900在电子产品和数位服务上，同时也制造大概75公斤左右的电子垃圾。那即便各种废弃物都进入回收程序，还是会有绝大部分被当作一般垃圾来处理，甚至更丢到开发中国家堆积如山。那其实不止美国啦，很多经济发达国家也出现过度消费的现象。2017年，绿色和平组织曾经在中国的14个城市进行调查，有1半以上的受访者表示自己有过度消费的经验。而在双11、双12优惠的催化下，中国电商的业绩更是一年比一年好。2019年的双11活动才开始1分36秒，成交额就达到100亿人民币，打破了去年2分5秒的纪录。只是呢，成交量爆炸的背后，也意味着爆量的包装垃圾。根据绿色和平和中华环保联合会共同发表的报告，2018年中国电商所制造的包装垃圾高达941万吨，产生1303万吨的碳排量。虽然中国有倡导回收和减少过度包装的政策，也有包装商开始尝试降低耗材的包装方法，但创新速度目前还没追上电商业务的成长。当然啦，摸着良心讲，碰到黑五、双11这类大特卖，这种打到骨折的优惠，相信你我都很难抗拒。但如果就是忍不住，该怎么办才能在消费的同时兼顾环境永续呢？或许可以在购买时选择重视环保和劳权的商家，在运输的时候选择时间比较长的传统配送方式来减少碳排，或者是更爱惜手上的产品，不要太过喜新厌旧。那最重要的大概还是在消费时保持冷静，真的有需要才下单购买。说到这，双12就要来了。你有什么抗爆买救地球的妙招吗？欢迎在底下留言分享。那如果喜欢我们的影片，记得按个订阅，才不会漏接。最后呢，也要感谢我们频道会员的干爹干妈翁义顺、周宣宏、自定力还有吴晨。国际大风吹，我们下回见。Non, non, mais je pense que la plupart des jeunes qui manifestent là, ils sont habillés avec des vêtements qui viennent d'où? C'est tout, il faut se poser les bonnes questions aussi. C'est vrai, il y a des excès partout, il y a toujours des plus, des moins. On n'aura jamais une société parfaite, c'est vrai, on peut agir. Voilà. Et là, vous pensez qu'ils vont trop loin, c'est ça? Non, non, bon, qui manifestent, mais ensuite, il faut être cohérent dans tout ce qu'on fait.